人心，别伤爱情，别玩真情，别负伤了人心，爱情会变，感情会淡，幸福会娃，人心隔层皮，虽然看不清，他却最心灵，外面的风风雨雨都由他来承受，人的喜怒哀乐都由他来决定，人心虽小，他能包容下别人的过错，人心虽大，却容不下别人的敷衍和欺骗，人心虽小，坚强时再大的风雨都不惧，人心虽大，脆弱时伤一次就痛一生，伤一回就是深深痕迹，愣一次就会寒心，寒一次就会死心，人心不多，一人一颗，一旦伤了难以修复，一搭凉了难以捂热，一碎了难以复原，永远要记住，人心只能爱不能伤，人心只能暖不能凉，因为我们的爱情亲情友情，我们生活中的酸甜苦辣，我们人生中的点点滴滴都要靠它，既然父母给了我们一颗宝贵的心，我们就要学着用自己那颗心去暖爱人的心，用自己那的那颗心去回报父母的恩，用自己那颗心去感化身边人，用自己那颗心去珍惜拥有的一切，人心不能倒，良心不能丢，爱情不能等，真爱不能骗，真情不能拦，真心爱你的人不能负，负了爱你的人是你的失败，骗了信你的人是你的错误，伤了疼你的人是你的损失，所以不要去伤害那些对你好的人，你能伤到的都是最在乎你的人，你给的伤就是他们一辈子的痛，爱情很美好，心眼却很小，爱你的人会装着你但也会管着你，疼你的人心很温柔但也容易受伤，珍惜你的人会包容你但也会吃醋，有些事不说不代表不知道，有些事不计较不代表不在乎，有些事原谅了不代表一切都没有发生，人心别伤，爱情别玩，感情别负，永远不要高估自己，认为自己比别聪明，因为这个世界上谁也不是傻子，站在高处看自己只是一个平凡的人，站在低处看自己也是一颗耀眼的星，我不自高自大也不自甘堕落，我低调做事简单做人也是一种心安一种快乐，宽厚待人是一种修养，宽容别人是一种善良，原谅别人是一种胸怀，人活着不做贪婪的奴隶，不做欲望的俘虏，不与小人为伍，不与恶人为伴，凭良心做事，凭真诚待人，靠信义走天下，爱我者我用心疼惜，弃我者我不远送，我不为难他人也不强迫自己，只做一个随缘随心随性随遇而安的人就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